哎，像又有新卡片了耶，怎么办啊？哎呀呀，结果我还停留在那种来春抽现在嘴炮。我跟你们讲啊，你们在这边收人有比较多人，有收得到吗？我不懂他们在聊天室这边收人有没有收得到啊？但是我觉得我这样比较好收吧，对不对？诶，我觉得大家加了我公公应该就这样有我的好友了吧？这什么意思？这几哦，哦，官方还是坚持不把那本书给弄出来。嗯，可恶，我还是抓不到目前大家在玩什么。反正如果没有那个排行榜的话，那个最热门的应该也是黑金吧？感觉。算了，我们讲细一点。家里是呢？这个妈耶！我今晚要困两百粒钻石，这是什么物件？What the？真的有这种东西哦？我每个都玩哦，把它都玩一顿之后来玩竞技吧。主线不打了，卡过。打不赢我，绕跑了，因为我会觉得他在虐我，所以我绕跑了。哦哟，这什么鬼啊？还是要先打圈圈，找找。别再扒了吧。怎么会有这么无聊的关卡呢？啊？刚刚你也来这套？这引有魔法师，所以圈圈叉最后一个。